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1月30号，這一期我們繼續聊聊恆大清盤，聊聊中國的房地產。咱們先看房企的消息說碧桂園生活服務集團深陷債務泥潭，5.23億元執行案件纏身。碧桂園生活服務集團深陷法律糾紛。中國執行信息公開網顯示，公司近1年來頻繁淪為被執行人，單筆被執行金額高達5.23億元，且多家子公司淪為被執行人。公司所持有的11家子公司超9.67億元股權被法院裁定冻結。這個碧桂園生活它實際上是個物業公司不缺錢，那為什麼它還被執行呢？我們也看具體的什麼案子，我估計跟碧桂園有密切關係，就像那個恆大物業和中國恆大之間一樣吃瓜烙。從側面說明這個碧桂園呢就是債務重組成功，日子也好不到哪裡去，依然对吧是在渡劫，開啟渡劫模式尤其是摩根大通還有很多機構对吧，現在2毛幾的價格在拋這個碧桂園的股票。我昨天節目說了說明這些海外機構不看好碧桂園，乃至不看好中國的房企，進一步也不看好房地產，連物業公司現在日子都難過。不光物業公司還有這個房地產上下游的企業上市公司紛紛的虧損每日經濟新聞報道說集成灶大王業績變臉，知名廚電品牌由盈轉虧。一個叫火星人的這個牌子我還不太知道呢。它這個集成灶據說是知名廚電品牌，以高端集成廚電為核心業務。公司於2020年上市，上市半年後，公司營業收入攀升至行業第一，並一連保持了3年。因此，外界將火星人稱為集成灶大王。從營收與淨利潤表現來看，2022年至2024年間，火星人連續多年呈現下滑趨勢那這個跟房地產的走勢對吧完全一致嘛。2022年到2024年，火星人歷年營收分別是22.77億元、21.39億元、13.76億元。你看穩步下降。2025年，火星人頹勢未減。2020年1月29日盤後，火星人披露2025年業績預告。報告期內，公司預計利潤將從2024年的盈利1115萬變成2025年的虧損2.7億至3.7億。什麼意思呢？也就是說這個火星人上市5年，這5年的利潤这前4年的利潤，2025年一次給他虧掉了一半。那26年不知道怎麼樣如果26年接着虧的話，那就2020年上市開始，這6年白幹。你說這叫什麼事？買了這隻股票的散戶作何感想？白忙他是那個這個集成灶大王那是細分行業第一名對吧？25年1年就把前4年辛辛苦苦苦哈哈賺的錢虧掉一半，這個比那些在頂部買房的那些牛馬韭菜也好不了多少還有一個叫奸狼五金，那這個一聽這名字好像就跟那個房地產有點關係五金建材嘛。這個中國經濟報報道說2026年1月29日晚間，奸狼五金發布2025年年度業績預告，扣非淨利潤2025年是9500萬到1.15億元之間，也就是虧1個億吧，不多奸狼五金2025年虧1個億。對於當期虧損原因，奸狼五金方面表示，2025年國內建築建材行業市場競爭持續加劇，疊加房地產市場深度調整帶來的需求收縮，對公司經營產生一定的影響從這個側面就能反映出這房地產的低迷對行業上下游這個影響有多大，對吧？建材、廚電、家電恐怕也難以幸免什麼瓷磚裝修家具房地產的調整應該說還在進行之中。那房地產行業本身還有上下游這些行業涉及到幾千萬上億人，那也在調整之中，那很難說見底也就是很難說26年日子會好起來。這2天大家討論比較多的比較感興趣的就是這個多家房企確認不再上報3道紅線這麼個事情。我在前2期節目都說過了這個實際上沒啥意義，對房地產走勢沒有什麼影響。但是呢，有人就認為有影響，有人就認為這標誌着啥是啥這標誌着這個房地產見底啦，政策轉向啦，一大堆的。這個經濟學家馬光遠他也有個評論，他說3條紅線退出，房地產要反彈了嗎？他是個問號大家看視頻。3條紅線已經實質性的退出中國房地產的舞台。最近很多房企反映說，已經不再被要求每月上報關於包括資產負債率等等這些指標。儘管我們沒有看到說這個正式發文把
三条紅線廢除掉，但是這意味着什麼？已經實質性的退出中國房地產整體的政策體系。這個政策是20年搞試點，21年正式推出。那麼中國房地產真正的轉折點也是21年。推出三條紅線，當時的初衷當然是可以理解的。中國房地產經過20多年的發展以後，過去的那個高槓桿的模式已經難以為繼。為了把負債降下來，為了把周轉降下來，為了把這個高增長降下來，最後祭出了這麼一個非常厲害的武器，就是三條紅線。而且三條紅線，監管層通過對剔除預收賬款以後的資產負債率，包括淨負債率，包括這個現金跟短期負債之間的這麼一個比例關係，確定了三條紅線，並且畫了很多檔，每一檔確定了不同的監管原則。那麼如果觸碰這三條紅線，比如說你的剔除預收賬款的資產負債率如果大於 70%， 你的淨負債率如果大於 100%， 或者說你的現金跟短期負債的這個比沒有大於1，你的整個融資全停了。那麼目的就是把槓桿降下来，把負債降下来，把周轉降下来，把高增長降下来。这個效果有沒有達到？確實達到了。因為這三條紅線政策推出以後，中國房地產政策迎來真正的大逆轉。大家就知道，在過去5年的時間，三條紅線的出現讓很多企業的過去的這個模式難以為繼。為什麼？你一旦觸碰三條紅線，你所有的融資都會被斷掉。那融資沒了以後，周轉沒了，槓桿脆裂，所以出現了很多企業生存不下去的情況。高負債、高槓桿的模式確實結束了。怎麼樣去評價這個政策？首先，這個政策的初衷當然對的，我們很多政策的初衷沒有任何問題，應該怎麼做跟政策對不對，這是兩碼事。我們很多好的政策，那政策本身是好的，但是大家知道還有一個執行問題。那麼如果執行過急，如果執行一刀切，對市場的傷害是比較大的。中國房地產的三高模式是20多年形成的，那麼你要把負債降下來，把槓桿降下来，把周轉降下來，這是需要時間的。但是三條紅線的出現意味着什麼？意味着那麼我們去槓桿，第一個非常強烈，力度非常大，第二個簡單粗暴，第三個肯定是執行過度。那也就是說，我們把20多年的問題一下子放到1-2年來解決，導致很多房地產企業出現了什麼？槓桿脆裂。槓桿脆裂，當然大家知道後果，這個後果怎麼樣？我想不用去講。所以這個事我們現在評價起來，一般講的是什麼？三條紅線的初衷是好的，但是包括監管層在內，最後也承認，那有些地方出現了過度執行的情況。過度執行意味着什麼？造成的結果是非常嚴重的。中國房地產以三條紅線為標誌，其實意味着房地產過去時代的終結。但是三條紅線的結果，我覺得只能留給歷史去評價。當在經歷很多年以後，我們一旦習慣了一些行業的這種調整以後，我們可能才會明白，最後既能達到目的，又能讓這件事的破壞力能夠降到最小。這件事本身付出的代價是非常大的。所以我们看国外这个包括美国，我们经常講叫什麼大而不倒。一旦一個行業出問題以後，為什麼拼命的去救？在去槓桿的時候，為什麼非常慎重？因為有些問題時間拉長，痛苦就會小。但是如果你把一個20多年的問題集中到1-2年來解決的話，第一非常痛苦，第二代價很大，第三個後果也很嚴重。三條紅線從出台到現在5年的時間，中國房地產市場也付出了慘重的代價。當然任何政策它都必須經歷一個教訓以後，我覺得才會進步。所以三條紅線監管實質性的退出，也意味着中國房地產過去的這個模式已經完全的走進歷史。新模式能不能建立，取決於在舊模式的廢墟上邊，那能不能這些地產還能夠活下來，還能夠有生命力。那所以我覺得這個事真的出台的時候也是個里程碑，結束的時候里程碑。但是我更希望不是以這種悄悄的方式來結束，而是正式的能夠把三條紅線
能夠廢除掉，因為這個是真的毀譽參半，最起碼來講，成效當然很大，舊模式確實結束了，但是代價也很大。以後我們怎麼樣去槓桿？我覺得如果不能從3條紅線上面積累一些經驗，那這個學費啊，這個代價也就……說實話啊，這個馬光遠老師說這個，我覺得他說的也對啊，也就是3條紅線的提出啊，這絕對是個標誌。從那個時候開始啊，這個房地產行業實際上就不行了。這個政策的推出啊，當然了，這個政策的退出說不用再報3條紅線，標誌着啥？他說標誌一個時代的結束，我覺得不太好說吧。但是我覺得馬光遠老師有一個地方啊，說的我就值得商榷啊，就什麼意思呢？就是他說啊，你這個3條紅線這個啊，有點粗暴、簡單，一刀切，哎，有點過了。你要看一下，確實是的啊，3條紅線一出，後面就稀里嘩啦的，对吧？一地雞毛，然後房地產到現在為止都緩不過來。你好像是跟3條紅線有關係，確實顯得是吧，有點這個簡單了啊，欠考、欠妥，对吧？考慮不周的等等吧。所以我覺得馬光遠老師啊，他這一塊，我覺得他還是。他在欠考慮，也就是說，我们假設一下嘛，回到2020年，馬光遠老師覺得應該怎麼做呢？是政府不出3條紅線，任由這個脫韁的馬車啊隨便的跑。2020年房地產行業是不是像脫韁的馬車一樣？你說政府該怎麼做？學美國，我不知道怎麼學啊，或者學日本，我也不知道怎麼學。但是我覺得啊，你回到2020年，如果你要不出手的話，政府啊，那後面的問題就更大。那恆大它捅的窟窿可就不是2萬億啊，它保不齊3萬億，是不是那窟窿越來越大，受害人越多啊，對吧？你說21年往後有多少人因為房地產暴雷，他就沒去買房了？如果他還不爆的話啊，會有更多人去買。如果最終還是一爆的話，你說多少人會更慘？有沒有更好的辦法呢？這我不知道。但是你發現你不管肯定是不行。大家有沒有發現？也就是你回到2020年不管行嗎？那杭州、深圳的房價能炒到50萬一平米，那炒房客都是勒緊褲帶是吧？那狂借各種金銀貸擼，對吧？連那種臭分子炒房啊，就是基金炒房都出來了。深圳对吧？叫什麼？我忘了這個名字啊，是吧？那比如說50個人湊錢，然後有一個人有購房資格去買，然後到時候對吧？3年滿了之後把它賣掉，或者5年啊滿了賣掉，賺了錢50個人分，都已經出現這種炒房了，對吧？這已經瘋狂至極。你說政府不出手，你還等到什麼時候啊？所以應該說啊，3條紅線的推出是迫不得已，是沒辦法。我們再想一下啊，實際上政府2016年就提了房住不炒，房住不炒，天天念叨。我印象中有啊，應該2016年吧，或者15年，那文件裡面就天天就是房住不炒，房住不炒。但是都在炒，這還不算啊！以這些開發商為例，恆大、融創、碧桂園，他們瘋狂的加槓桿。所以我們要問的是什麼問題呢？就是說，既然啊，你看管也不對，不管也不對，咱們管的話，你看政府亂伸手，違背了市場經濟規律，對吧？但是我們又發現，你要不伸手又不行，就是我們一定要就搞清楚啊，就是說要分析清楚，為什麼在中國就會出現這種現象，變成專門有人跟政府去博弈，賭政策，這叫賭政策，賭政府要出手相救，賭政府叫大而不能倒，它就是賭政策，然後就瘋狂的加槓桿。以恆大為例啊，恆大實際上是他在2014年還是13年，他已經遇到危機了，差點爆雷了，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啊。結果他命大，實際上那一波不光是恆大、融創，還有很多碧桂園，那一波這差點都死過去了。結果他等來了一個什麼叫棚改吧，貨幣化安置，棚改，然後什麼他又活過來了。再往前一波啊，好像08年他們趕上那個叫什麼4萬億，哎，他們發展了，到了2014年好像就不行了，就好多要爆雷，結果又趕上政策棚改，所以這叫路徑依賴。哎，他們覺得反正到時候啊政府要救，所以他就瘋狂的加槓桿，銀行也一樣瘋狂的貸款，反正到時候出事了這政府都要救的。你看就形成了对吧，跟政府之間博弈賭政策，那政府呢就是大而不能倒，能救的時候就盡量救，所以養成了一個惡性循環。所以你看那個恆大、碧桂園高周轉高槓桿，是誰給他的勇氣啊？是梁靜茹嗎？就是他為什麼敢這麼加槓桿？所以就是說到了2020年，按照馬光遠老師說的，你要不管，那是不是後面窟窿更大？是不是現在出的問題更大？是不是倒霉的人、受害的人更多啊？所以我们要考慮，就是為什麼會走到這一步，就像胡適一樣啊。你看這個胡適也是的，那政府當然你看不管怎麼想，他想慢牛，對吧？他希望這個資金啊要進這個科技、硬科技，
對吧？真正的有業績的科技公司，哎，股價涨，这個白馬股啊、茅台啊、銀行這些高分紅、高股息的股價漲一漲，這樣的話指數就上去了，哎，就慢牛，穩穩的往上走。你看這多理想啊，多美妙啊！但是結果呢，你就發現這個場內資金，對吧？瘋狂的炒垃圾股、概念股，瘋狂的炒，該不該管？有人就說不該管，好，不該管，等它漲吧。真要漲到1萬點，到時候咣當一下來，多少人傾家蕩產，到時候又哭，對吧？又在抱怨，就跟現在很多人買了房一樣抱怨，你管吧，對吧？有人不高興，所以我們要考慮的是，他為什麼就走到這一步？所以我們以前就說了啊，如果你就房地產聊房地產，實際上你都已經錯誤了，你找不到答案。聊房地產實際上是聊經濟，但是後來咱又說了，對吧？你就經濟聊經濟也是找不到答案的。你發現你聊着聊着，你發现找不到答案，所以問題出在哪兒？所以你要不把這個搞清楚的話，它只會是叫什麼惡性循環，最後就出現馬官員說的啊，人家政策是好的，初衷都是好的，但是結局總是不那麼美妙，对吧？那個胡適不就是嗎？政府希望是慢牛，慢慢的，結果你越要慢牛，他越就是给人來瘋牛，就是失控。說白了就是大家賭政策，就是他摸準了你政策的脈搏，哎，你不就是想慢牛吗？对吧？既然你鐵定了心要漲，那我還怕啥呢？上吧，加槓桿吧。那場內資金，對吧？就異常活躍，就開始炒那垃圾。房地產一樣啊，對吧？房住不炒喊了多少年啊，沒人搭理啊，都覺得你這是開玩笑，大家都是無腦買房，開發商也是無腦拿地，然後銀行是無腦給貸款，所以這個時候你不用什麼3條紅線，你根本勒不住啊，所以對吧？政府上面才祭出大殺器。確實啊，3條紅線一下，這個政策一出啊，實際上就是給房地產開發商就止血啊，不給他輸血了，去槓桿抽血。好，很多開發商扛不住了，就加速暴雷啊。也就是說啊，大家想象一下，如果沒有這3條紅線，難道恆大就能一直這麼下去嗎？不暴雷？所以我們大家也可以想一想啊，如果回到2020年，那你說應該怎麼做？政府是管還是不管？溫柔的管，那文件裡面天天喊房住不炒，沒人搭理啊，对吧？出了好多限購政策，那人家離婚，對吧？去買房，假結婚假離婚買房，什麼招不用啊，对吧？你遇到這樣人，你說政府能有辦法嗎？他也沒辦法，有什麼招呢？所以歸根結底是吧？是不是還是在經濟之外出了問題？哎，你就發現啊，在美的，在日本有一些這個政策措施叫順理成章，但是到這兒它就變味兒，這為什麼呢？說實話啊，如果讓政府去救這個恆大，那我估計大部分老百姓不同意吧？你這裡面有道德風險呢，或者賺了是許老板自己的，那是首付，賠了那是大家一起掏錢，那政府的錢不就是大頭的錢嗎？大頭錢不就是大家的嗎？雖然大家花不着，但是呢，名義上還是大家的，那大家的錢救許老板，或者許老板還是首付，那你說這找誰說理去啊？那就像萬科一樣，你萬科是救還是不救？你救萬科，第一個能不能救得起來？第二個，如果能救起來，那你其他的為什麼不救？這問題又來了。好，國企你救好了，現在民營企業都倒光了已經，那大家又說了啊，這就不是市場經濟了，你這是國进民退。你看看，這不就說白了，不就是一場獵殺嗎？一場針對民營企業的精準獵殺，沒毛病吧？你看國企央企都保住了嗎？你救嗎？然後民營企業你不救嗎？那這不就是針對民營企業的一場精準的，對吧？精心布置的獵殺，這個跟你的政策是吧？民營經濟和國營經濟啊，這個同時發展都同等重要，這不就違背了嗎？所以說啊，你種種的這個不正常的現象，你感覺好像左右手互搏，實際上本質上它是，对吧？頂層設計出了問題，問題出在制度層面，對吧？就經濟聊經濟是得不到答案的。這個新加坡聯合早報啊，它有一個報道，關於3條紅線啊，他是這麼說的，他說房地產數據機構中指研究院研究總監劉水撰文指出，他說經歷4年深度調整後，中國房企已拋棄負債驅動的發展模式，隨着房地產風險逐步釋放及出清，3道紅線政策目標已經實現，繼續實施已無實際意義。劉水補充啊，他說雖然3道紅線不再實施，但目前金融機構避險情緒濃厚，對房地產相關投資仍然十分謹慎，短期內行業融資環境很難發生明顯變化。你看，這是中指研究院的研究總監說的，那跟我結論不是一樣嗎？你這個什麼3道紅線不再實施，你跟目前房地產這個形勢有啥關係啊？一毛錢關係沒有。為什麼呢？貸款的是銀行，我請問啊，現在碧桂園要找銀行借款，銀行會借嗎？銀行都希望你趕緊把我錢還了，對不对？借啥呀？哎，碧桂園說3條紅線沒有了啊，你看我現在，對吧？咱們不講三道紅線了，那銀行也不給你借。你比如萬科，你万科找工商银行借錢，他敢借給他嗎？1分錢也別想借。什麼3道紅線不3道紅線呢？所以說啊，什麼3道紅線退出啊，然後就是利好房地產，
這個都屬於過分解讀啊，叫過度解讀。自從恒大、碧桂園、融創暴雷以後啊，這3道紅線其實就没有用了，就是银行已經看到風險了，你讓我借我都不借。實際上後面啊，這個自從這個恒大暴雷以後，是不是這個央行啊、金管局是天天找銀行開會，讓他們叫硬貸禁貸，是鼓勵他們貸款，然後又搞白名單。白名單是什麼意思啊？白名單不就讓你給房地產趕緊貸款嗎？對吧？你那銀行不貸呀，所以這個3道紅線早就沒有用了啊。所以說明這些專家啊，对這個3道紅線他也不知道什麼意思，也就是缺乏實操。主要是專家沒跟銀行打過交道啊，沒看過银行的臉色。他又去跑银行跑個貸款，他就知道了什麼3條紅線不3條紅線的。但是3條紅線它起到一個打壓作用，那是真的。就是剛實行的時候，因為那個時候銀行跟咱們是一樣的啊，認為房價永遠漲。你再說了，你不讓銀行給房地產借錢，你讓他给誰借錢呢？他把錢借給誰呢？所以說那时候都是本能的啊，都是慣性，瘋狂的給恒大借錢，你借我也借，对吧？你不給他放貸款，你給誰放貸款？那貸款放不出去啊。所以說啊，那沒辦法，政府出手強制，這叫急剎車，沒辦法。那就我們實際上要知道啊，說來說去說這麼多，就是為什麼我們總是喜歡急剎車？我們再回憶一下啊，那個胡適，对吧？530半夜鸡叫，那我就是受害者，那不也是急剎車嗎？那半夜啊出台政策，然後來了好幾個跌停啊，就是這種急剎車這種搞法，為什麼在咱們這兒就是頻繁使用？也就是說，政府在前面提示警醒，為什麼不管用？所以這個是我們要考慮的，是哪地方出問題了，對吧？就像現在的胡適啊，你看政府實際上在監管在給出意見，給出態度，國家队都在撤了，對吧？然後也不讓封牛，打壓那些什麼所謂的大神，這個牛散，實際上這就是強烈的信號，但是沒有用啊，它失效，它不管用。我估摸着啊，得再這麼下去，年後恐怕胡適就招來這個監管的一大耳光子，就類似於3道紅線啊。這個3道紅線在新能源汽車行業也有，對吧？政府反內卷，政府這個要提高供應商這個接款，對吧？也壓縮占期等等，哎，有用嗎？沒有用，對吧？新能源汽車還是卷得很厲害，占期好了嗎？最後被迫啊出大招，哎，簡單點說啊，這叫制度之癌。你這麼理解恐怕簡單一點。說一千道一萬呢，這個房地產下行啊，它總有一天會停住。我們也不能叫它下行，實際上呢，以後不能說房地產什麼下跌暴跌，對吧？應該說啊，叫樓市或者房地產回歸它原來的價值，也就是樓市、房地產和韭菜的收入啊，要達成一個新的平衡。因為我觉得這麼說啊，應該是比較科學的。如果韭菜的收入在漲，或者韭菜的收入不跌了，那房地產這個樓市啊，它到了一定地步，它已經穩住了，跌不動了。如果韭菜的收入在漲，說不定這個樓市它就不跌了，說反而可能要反彈，對吧？說來說去也就是啊，房地產樓市跟這個韭菜的收入形成一個新的平衡，它自動就好了。這裡面就有個問題啊，那有人就說了，既然是一個是房價，一個是收入，兩個達到平衡，那能不能讓房價先不跌，房價先漲，房價漲了之後，哎，收入也漲，這不也能達成平衡嗎？理論上是可以的啊，但實際上這是做不到的，因為這就是叫穿新鞋走老路。我們過去20年房價漲了，但是收入沒漲，你現在指望着房價漲，收入還能漲，那個證明的路走的不對嘛，一遍沒走对，你第二遍還再走一遍，那是什麼道理啊？对吧？但是不是這個邏輯啊？就是2000年開始，這房價漲了10幾倍、20倍，但是韭菜的收入它沒漲10幾倍、20倍啊，它是漲了1倍、2倍。房價的上漲並沒有讓韭菜的收入，就是工資，對吧？這種收入增加，只是增加了它的這個叫什麼資產，這是最大的問題。過去房價1年漲1倍，韭菜的收入都不能上漲。你說你現在房價漲個30%，說韭菜收入能多，這個誰信呢？所以說來說去只有一條路啊，就是你房價都往下走。最後我們再看一篇文章啊，這個是第一財經日報報道的，它這文章挺長的，咱們就簡單介紹。這主要講的是法拍房。他說法拍房市場分化加劇，法拍房越貴，房源越好賣。曾經浙系4小龍之一的德信中國創始人旗下杭州豪宅遭法拍抵債，較起拍價溢價約58萬成交。除此之外，深圳花椒城纯水岸一棟別墅成交單價57萬元每平米，北京朝陽區錦林路9號院獨棟別墅以1.43億元成交。核心城市高價房法拍房扎堆成交，已成為法拍市場上一抹亮色。據中指研究院數據，2025年全年成交總價 TOP 500房源中，約400套分布在深、沪、京、廣、杭5個城市，占比約80%。這些核心地段的稀缺豪宅，如上海老洋房、深圳鼎豪，因地段不可複製性，受高净值買家
爭搶，溢價顯著。整體來看，法拍市場當前呈現出降溫的態勢，掛拍量、成交量、成交金額均呈下滑態勢，並且參拍者也更傾向於在價格更具吸引力的二拍階段出手。業內認為後續司法拍賣仍將是房地產風險資產處置的主渠道。這個第一財經報道的它是非常長，我倒是覺得第一個，這豪宅反正跟韭菜牛馬沒關係，它不是傳統意義上的房子，对吧？它那才是真正的叫資產，因為它是核心地段呢，頂豪，對吧？也不可複製，所以跟牛馬韭菜沒啥關係。這第一個第二個，越是這樣的房子成交的多，越說明，對吧？咱們當下財富兩極分化加劇，牛馬為了一套100萬的房子勒緊褲腰帶，對吧？左掂量右掂量，不敢下手，害怕这個有錢人一出手就1個億2個億買房子，跟買白菜一樣，這個實際上不是什麼好現象，對吧？就像上海的豪宅一樣，豪宅30萬一平的房子，日光外環外那些房子，對吧？牛馬不敢買，两極分化嚴重啊！大量的社會財富它不是通過市場化公平公正的流到了這個個別人手裡如果是公平公正的，對吧？那牛馬韭菜他也沒什麼好說。你比如說吧，馬斯克人家成了世界首富，這個黃仁勳，對吧？身價多少億啊？沒人說他。但是你住在上海這30萬一平的豪宅裡面，這些人他們來路乾淨嗎？這是不好說，對吧？我看這個美西方那些富豪，對吧？他們買的豪宅就怕別人不知道。那個特朗普那個什麼海湖莊園，對吧？還有什麼比爾蓋茨自己蓋的房子，那人早都知道，媒體記者都知道這是誰誰的房子花了多少錢？為什麼人家光明正大？你看中國這富人豪宅非常神秘。你看深圳的花椒城純水岸57萬一平米，誰買走了不知道，沒人敢說。為什么？中國人叫財不外露，為什麼叫財不外露呢？因為那個財恐怕是不義之財。當然了，我們也不能這麼絕對說有錢人呢都是坑蒙拐騙搞來的，那不一定但是大部分反正有點說不清道不明。所以我們你看這些豪宅被誰買走了不知道。當然了，反正這些跟牛馬韭菜關係不大，韭菜就當個段子聽一下。好，這期節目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